普京称愿意谈判，但强调历史上的俄罗斯，这到底是什么意思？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前少。最近这几天，俄罗斯不断释放出愿意以西方和乌克兰进行谈判的意愿。梅德韦杰夫访华时这么说。普京在接受记者访问时所强调的目标是结束战争，看起来进行谈判是真心的。另一方面，俄罗斯也在积极应对战场上的变化，包括进行旅改师，计划扩军到150万，并且不为俄军在乌克兰战场设置预算上限。雇佣兵组织瓦格纳集团在乌克兰的人数甚至突破2万人，这妥妥的是在做两手准备。针对普京的表态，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指出，必须看到有意义的证据，证明俄罗斯准备为实现公正与持久的和平进行谈判。在美国看来，只要俄罗斯从乌克兰撤军，就能立即结束战争。其实，包括乌克兰在内的西方国家都认可这种观点，也就是普京怎么说都没用，关键看俄罗斯军队是否能够从乌克兰战场撤出。但是，这对俄罗斯而言又是不可能接受的。那么，普京所说的愿意和谈，有没有诚意呢？我们只能在俄罗斯国营电视台星期天播放的访谈中，从他的另外一次表态里找到答案。普京说，我们准备好以所有方面就可行的解决方案进行谈判，但这取决于他们，我们不是拒绝谈判的一方。他指责西方旨在分裂俄罗斯，在这里有一个概念非常关键，就是历史上的俄罗斯。这也意味着在普京的意识里，乌克兰人和俄罗斯人属于同一个民族，这场战争是为了团结俄罗斯人，因此特别军事行动是正义的，而且是非常必要的。乌克兰总统办公室方面的回应是，俄罗斯单方面发动袭击，杀害乌克兰平民，批评俄方不想谈判，但试图甩掉责任。乌克兰外长库列巴提议，在对莫斯科领导层的战争罪完成必要的国际审判之后，俄罗斯才可以参加谈判。乌克兰人民共和党议会党团主席阿拉卡米亚宣布，与莫斯科谈判的条件之一是俄罗斯自愿交出核武器。在这里就能看出来，俄乌双方对乌克兰危机的看法有着根本性的不同。普京强调历史上的俄罗斯，想推翻苏联时代将俄罗斯领土划归乌克兰的现实，并且认为乌克兰原本就是历史上俄罗斯的一部分，至少乌克兰亲俄地区是历史上的俄罗斯。如果我们用一句话来概括普京的观点，就是基于维护俄罗斯族利益为基础的民族主义。而乌克兰的观点呢，是乌克兰是独立自主的国家，俄罗斯是一个敌对国家，双方没有从属关系，更不是兄弟国家。从普京的表态可以看出来，俄罗斯不会接受乌克兰变成一个亲西方国家，更无法接受乌克兰加入北约的现实。同样是加入北约，芬兰已经推动加入流程，普京表示没有问题。乌克兰只是表态要加入北约的意愿，就带来战争。有人不理解俄罗斯为什么会双标，为何会对乌克兰加入北约无法容忍？最根本的原因就是在普京的意识里，乌克兰一直是苏联和俄罗斯的势力范围，而芬兰原本就是一个独立国家。现在俄罗斯表态愿意与各方进行和谈，当然是真心的。普京不愿意看到乌克兰战场变成让俄罗斯衰落的最大变量，但是俄罗斯与西方在对乌克兰国家地位的认同上又有着根本性的不同。如果双方都不愿意面对现实，那么和平就很难到来。我们分析乌克兰危机的解决前景，不能光看战场较量的结果，更要看俄罗斯与西方对这场战争性质的认定。就这个角度讲，俄乌冲突的爆发是迟早的事儿，因为从苏联解体之时就已经注定了。而乌克兰远离俄罗斯，西方甚至通过颜色革命来推动这个进程，乌克兰表态加入北约，都加速了战争的到来。而要结束这场冲突，只有一方被彻底打服，否则是不会出现双方都满意的结果的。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